本节目由变拉健康减脂整体解决方案独家冠名播出，减脂安全优先，安全减脂就靠变拉。本节目由一汽大众新高尔夫 GTI 特约赞助播出，新高尔夫 GTI 激情四放。本节目由零糖零热量零脂肪的燃力士行业赞助播出，零糖换能助燃心我。什么情况？这是什么意思？怎么什么都没了？人群呢？最后一期不办了吗？这有个 GoPro 啊。老朋友们，健身房开业之际，请接收你们的最终任务。现在前往重庆，找到助力健身房店长完成最后人群的课程定制任务。去重庆。女士们、先生们，飞机已经降落在重庆江北国际机场。重庆有座山，山上有座城，城头没得神，住了一群重庆人。男的很耿直，女的很巴适。哎，九哥，你说重庆路都是上坡下坡，感觉特别难开啊。就是我们开的是新高尔夫 GTI 啊，动力非常的强劲。你喜欢什么颜色啊？其实我还蛮喜欢这款新高尔夫 GTI 的红色，给人一种充满活力的感觉。激情四放这四个字不仅体现在车辆的颜色上，你看方向盘上它有这种红色的纹线，还有这项运动元素的内饰，可以说是处处体现着运动感。马上就到了，这么快？对啊，因为新高尔夫 GTI 百公里加速它只要6.9秒，非常的快。因为车子加速很快，动力很强，当然就能更快的到达。刚刚那个轰鸣声听着血脉膨胀。走，这里。飞纵健身。哦，吴尊。肯定是吴尊老师家的。这吴尊的手吗？哇，我手已经出了名的大了。他手这么大呀？哇哦！首站重庆，他开的第一家国内的健身房。这有厉害的东西？这都是藏品吧？不是乔丹呀，23号呀。啊。还有1:1的乔丹。吴尊跟我是一个年代，因为我们小时候都是看乔丹的。看，嘿，真的？对啊，你这是设计的吧？真的没有。你在我开车的时候，在那边莫名其妙的傻笑。我想解除婚约。Hello, 欢迎来飞纵。这是你的健身房哈？对，我的健身房。那些东西真的是，我说有钱都是买不到的。收藏好久了，从13、14岁的时候就买了。哇、wow ！就你看，非常旧。乔丹不只是影响我在篮球这一块，它也影响我整个生活的态度。自己经营健身房，你也要作为一个领导者，你要怎么样去影响你的员工啊，一个好榜样啊，什么就跟他一样。本节目是由变拉 APP 独家冠名播出，还要感谢一汽大众新高尔夫 GTI 的特约赞助播出，新高尔夫 GTI 激情四放。
所以今天我们是真正的就是学习一下健身房的管理跟精神。哦、OK， 我们来参观一下你的健身房。好啊，好啊，来，往里走一走。我们有两栋，然后两栋，一栋有三楼，一栋有四楼。你健身房有两栋啊？它就分很多区。之前他每一栋都有电梯，可是电梯我就跟他拿走。我觉得大家来健身就不应该坐电梯，不能停下来，要动，非常讲究。这块是有氧区吧？对，有氧区。然后我们这边要走去另外一栋。我第一次看要穿过楼的健身房哎。然后来到这边就是健身器材的地方。这些都是你设计的吗？对，这些都是我设计的啊。然后这些都是每一个运动员他们自己说出来的那种心灵鸡汤的词。Don't wish for it, work for it。你的英文程度也很好。我在文莱有学过。文莱。所以这边的器材是针对身体的每一个部位，比如说你知道吗？胸肌也有分，胸肌下面、中间、上面。你的肩也有分前面、旁边、后面，对，所以你要会练。好的机器，它可能就是一个机器，它可以针对好几个部位。跟我们讲讲这些机器嘛。这个是推胸的吧？对，它就是很好用。你知道吗？你在健身的时候，你就要想着你的那个肌肉。对，他们有讲过。对，你就是要想，你才会用到它。对。像这台机器，你们有用过吗？没有。它这个是针对你的后背腰，就坐上去，然后你要把它推到后面，所以你可以感觉到你的后背腰。像我自己本身要抱小孩，有时候往下要把他们抱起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你可以试试看。赵天宇肯定是重量最小的一个。你腰要直，然后你要用你的腰的力量去把它推到后面，就用你的腰后面的力。对。就我们的健身房啊，现在是空的，啥也没。到底有什么一个任务摆在我面前，还是有什么考验吗？那我现在要带你们来执行这个任务。有看到一个篮球场，对不对？是。可是不是打篮球，你们的任务就在这个攀岩墙上。哦，这是我们要上去把它摘下来，是吧？对对对。摘下来的时候你看有很多颜色嘛，下来的时候有一个颜色是你不能碰的，你自己要先选好。就以你非常专业的经验说，这三个哪个比较好拿呀？其实我对攀岩也不专业。是一个你们认识的人给你们的一个任务，你们之前有整过他。好难猜啊，我出道十年整的人也太多了。那这个归我吧，我去拿。我下来的时候我不碰紫色可以吗？可以啊。走开行吗？手也不能碰紫色是不是？对。朋友们，什么叫做王者啊？你那个很简单的好吗？这是什么？你拿到的是什么？30。30哦。30是什么意思？我去拿那个，不要绿色。好，时间开始。我好怕它掉下来啊。让人很恐怖。30什么加？30加。加什么呢？少一块就在那边。我去试试好不好？哇哦！然后你要选哪一个颜色，你不能碰。因为这个颜色太均匀了，对不对？蓝色、绿色肯定不能选啊，黄色也不能选。那没了。
我选橙色吧。三块。三。哇，这个二一，开始。没有，看他能不能掉上去。再爬上去，脚脚再上去，另外一只脚再上去，右脚再踩一个，对，左手拿了蓝色那一个，呜呜呜，左手拿，好吓人，这个好吓人。你不是说你觉得你可以吗？这好吓人，差一点点，为什么不试？到那就很可怕了，真的。你试试嘛，橙色不碰。三二一，开始。关键是那个要考核心。小心啊，小心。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左手拿。哇哇哦 ！Oh baby！ 哦，先生，三十加先生，我们吗？吴老师看起来就不像三十加。上次不是那个慈善夜的时候，碰到他跟张韶涵两个人同时出现在我面前的时候，哦，这不是公主小妹吗？哇哦！三十加先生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你很明显的感觉到，你其实还没有长大，但是你已经被强迫的。成为一个大人，那种责任感。所以其实三十加，我觉得对于我来说是一种压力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我唯一的压力哦，就是怎么样可以做一个好的父亲，怎么样可以做一个好的榜样给我的小朋友看。我觉得男人哦，到了三十几岁才是我们的开始，你会想要把自己做得更好。其实我们聊了半天之后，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到底是谁要整我们啊？他也符合我们这期的主题，是不是？对，没错。那你带我们去找一找他吧。有人吗？那个三十加，谁在呼唤我？噔噔，你又来了。田一龙，你怎么在里面啊？大佐，田一，我又来了。他说你以前是弱鸡。他那时候就像你这么瘦，真的。他的脸都是这样子的。飞轮海早期不是那种唱跳吗？他就是很壮的在后面。后来我们为了要符合他，不然你知道，就是一个团里面一个特别壮不太 OK， 所以后来我们全部加入健身的行列。哇哦！记得我一次在节目说我三十岁一定开始健身，有没有？对对对对对。然后就真的开始健身。为什么要三十岁才开始健身呢？因为他在等着这期节目，你知道吗？这期我们的主题就三十加。所以今天真的来到明星健身房，吴尊就要跟我好好的训练一下你们，看一下你们这几期的进步啊，对不对？虽然你可能现在就是满心期待想整我，可是我现在不是整你们，因为你们俩必须要经历一次那个亲密度的测试。对啦对啦，你看上次我跟大东的默契度好像还不错，对不对？陈一如，你知道我要回答什么吧？我不知道。没有，我是觉得说我跟他的默契真的是好差，一定是零分。我不觉得，我觉得你们俩默契会很好。吴尊是慢热型，就是他的朋友一定要经过时间的累积，朋友的数量不至于那么多，但一定就很精。是什么意思？你看他就是不懂。他现在在说你的朋友都是质量很好，重质不重量。
他以前就是我们在聊天，有时候听不懂他会装笑，你知道吗？因为那时候我中文不太好，不想让他没脸下台，讲冷笑话我觉得不好笑，那我也配合他一下。你看讲完这话，吴尊耳朵会红。哎，不要看大家，不要看大家，不要看。而且我们现在讲完，他越来越红。他想说，我好不容易讲了一个笑话，大家反应怎么样？结果好像有点冷，然后就尴尬。来，开始亲密度测试。现在开始了，你来这个吧。我来这个是不是。对对对，哎，来，等一下，这么漂亮的肌肉怎么不露一下？露一下。sexy。哇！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哎呀！你看他这个人怎么这样子啊？这么，真的是很无聊哎！我没有想到这么幼稚的举动会是吴尊做出来的。Oh no！ 来，两位，请就位。亲密度测试游戏规则：吴尊、陈亦如需要保持吊环动作，依次回答问题。若回答一致，即可停止吊环动作；若答案不同，则需要一直保持吊环动作哦。接下来请听题，对比两个人的身材，谁的身材更好呢？请就位。Kevin。 吴尊。第一题都错，你会不会太过分啊？你干嘛是这么给面子啊？因为我觉得他之前哦是这样子的身材，然后现在是这样子的身材。哎呦，他有顺便在练侧腹哦。第二题的问题是，吴尊最满意的部位是哪个？来，手骨。你说什么啊？我想说的是骨架。骨架是部位吗？你到底会不会中文啊？ Oh no！ 部位，脸、手、胸、臀、腿。应该是背了。哎，吴尊，我现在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你今天穿太多了。对啊，你这样人家怎么看？你背对大家。这边就是要练一个黄金三角的感觉。哇哦！下一题，吴尊老师一家四口人一年过几次生日？一次。哇，终于对一题。这个人讲到这一点，我真的觉得他有一点到变态的阶段。他跟他老婆差一天生日，然后他就说他要他一个女儿跟一个儿子跟他同一天，好，他老婆同一天生日。我的女儿，我们有想说要给她是天秤座，然后就这么刚好，我们第一次试的话就成功了。哇，掐准了时间就可以中了。所以我跟你说，这个东西跟运动有关，这个也跟运动有关，对，没错。那我要健身，我一定要健身。那谁给谁唱生日歌呢？不然就一句一个人名，好不好？一句一个人名。吴尊生日快乐，新一生日快乐 ，Max 生日快乐，老婆生日快乐。我跟你说，唱歌我就会紧绷起来的。听说你现在进步很多，你在文莱都会去朋友家唱歌，不是吗？哪有？你不是会唱 KTV？ 在你的那个好朋友的家，你文莱不是有一个好朋友？哦，就是。对对对。嗯？谁啊？哎，要八卦了，八卦了，不知道。哎，我好像听到一点什么东西。我跟吴尊感情这么好呢，是因为他介绍了一个好亲朋好友给我认识。本来说文莱的人口太少，他想要去文莱增加人口。Cool。 我也要一报还一报了。是有一次在台北的酒吧，那时候他也还没结婚啊，我就跟大东啊、吴尊就想说，哎，我们真的工作好累，我们表演完今天晚上我们去酒吧。然后他这个人就不爱去嘛，我说就离你家很近，旁边一下走路就到了嘛，然后就去，他就很放不开。后来我跟大东就先不太理他，然后我们就到旁边玩，突然看到，哎，大东，你看吴尊他在跟女生聊天呢。然后我们就很开心，就过去说，哎，吴尊你在跟女生聊天，你在聊什么？你知道吴尊跟那女生聊什么吗？请问出口在哪里？他想先跑，你知道吗？
所以现在大家还是有的没的还会聚一下，对不对？我们也一起有开面包房，会比较常碰面。对，他碰面就是要开会啊，不停的开会。因为他又是一个父亲，又是一个老公，然后又是老板，他就是每一件事情都一定要去做，然后都要控制好，小到装潢细节，然后大到方向都会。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是在旁边稍微这样子给 idea， 对，当个军师或者是辅助一下就好，因为他会做大部分的事啊。他可能比较小就已经把自己的人生规划好，他完全就是照着他的一个人生的一个规划在那边。你接下来十年的目标是什么？做一个好父亲嘛，我觉得现在最重要。当然在自己的事业上抓一个 balance， 这才是生活，我才会开心。假如我事业做得很好，可是我家庭我失去了，那我觉得人生没意义。那我知道你下一个目标是什么？什么？你的孙子孙女都要同一天生日，以后全部的人都同一天生日。来我们这个节目的话，其实都要来上秤的，要看一下你的身体的各项指标。所以接下来两位，我们也来试一下，好不好？我们来测一下我们的数据。陈如，你先来吧。我先。哇，95分哎！哎呦，蛮高。第一个超过我的人，全身都是肌肉。看我多少？哇，96分！称了一下各位一个身体的大概的一个数据啊，我们变拉 APP 有专业的体脂管理师为需要减脂的用户呢做一对一的沟通指导。接下来我就来问一下我们的变拉的体脂管理师，就给我们提供一个特定人群的大数据的分析。好，体脂管理师你好，这是我们本期嘉宾的身体数据，您能给我们提供一个30+先生这类人群的身形管理建议吗？30+先生这类人群，整个身体的代谢率会比年轻时下降很多。如果想要保持好的身材，最需要做到的就是控制自己的作息、运动量以及饮食。相信你们只要能够按照我提供的减脂方案去做，一定能得到自己想要的身形。记住了，感觉胖了用变拉，谢谢。其实真的，人从30岁哦，每年你身体的功能会下降0.5%到1%，所以你们都会感觉到吗？其实我还没感觉过。你一直在超越巅峰吗？健身房应该有很多人，我们找先来聊一聊，找30岁以上的人聊。那你们方便过来跟我们聊一聊好吗？聊一聊人生，可以吗？好不好？老男人大聚会。你觉得你到30岁之后有没有什么变化啊？会有变化，因为工作频繁的出差，熬夜开会，明显感觉自己身体上第二天会很疲倦，就不像说是以前上学那个时候。可是你们没有感觉30岁以后反而比以前吃的饭要更多吗？其实就是喝酒多一点，吃饭还少一点。我20多岁的时候，前天晚上喝酒，第二天早上起来啊，一点影响都没有。但是现在前天晚上如果喝酒，第二天一天都觉得不对。这边的人很爱喝酒。面对嘉陵江喝酒当喝汤，小伙子汤喝的有点多。哎，我很喜欢这种状态啊。体检的时候查出来尿酸偏高，痛风的一个前兆嘛。然后尿酸偏高，他们脚会很痛会肿。我现在就是一到那个天气或者自己没有注意就会有一点想通过健身来增加身体的排泄。我现在压力其实跟我的工作是有关系。什么工作啊？我做传媒行业。难怪你的眉毛最别致。观察的很不一样。我是要给孩子做表率。我儿子4岁了，就是每次都出去说胖爸爸。其实现在很多有小孩的家长也会都给自己一个理由，说我要带小孩，我没有时间健身。
但是你看吴尊就是有办法，还是可以有效率的健身，半个小时就够了，说实在的。在有一些健身房的标语会写说一个小时是一天24小时的5%而已，你花5%的时间来保养自己的身体有这么难吗？对自己的人生是一个投资。第一期的时候张雨绮说有个女明星去健身房自带红酒去我觉得很不健康，运动之前要喝一些燃力士才健康、哦、喝了以后可以继续的运动就对了。喝燃力士真的很好，因为这个在美国的健身房也非常的常见，所以如果想做一个健康的30+的先生的话，还是要喝这种健康的特饮。我们接下来就针对于30+的一个人群开始要打卡训练了。我们人多，我们可以去团操课，那我们走吧。这边就是我们的团操课的教室，这位呢就是我们莱美专业认证的教练 David。 大家好。 David 老师是这样子的，今天是我们本季的民营健身房的最后一期，我跟天宇要先学一下，学完了之后交给刚刚那几个30+。所以我们今天要做 body pump 对不对？对对，就是我们杠铃操。杠铃操它的好处呢，就是可以加强我们的骨密度，然后还可以帮助我们减脂。男生来说呢，大多数我们都可以从2.5到5公斤开始。吴尊，我觉得我跟赵天宇一样重，实在有点污蔑。没错。天宇，你再不练的话，你就像这个杆子。我已经像这个杆子了，现在。这个。让我们就举起来吧。手打开在我们杠铃的中间，肩膀往上推下，对，然后慢慢的从我们的杠铃慢慢推到我们膝盖前方，尽量把我们的背部往前45度眼看前方，然后拉起来往腹部，然后再往膝盖前方，对，然后才慢慢的站起来，对，这是专注在我们的背部的训练，是，好吧。现在我们来专注在我们的肱二头肌，好不好？我们把手往杠铃杆往下面抓，从我们大腿前方拉到我们的胸前，下巴下方，手臂不要夹紧哦，往外稍微打开，然后再慢慢的放下，在我们大腿前方，肩膀往上，身体挺直，一、二、一，不用蹲这么多，一点点就好。对对对对对，觉得刚才我看你们做的时候，你们站得太直了，对，所以假如你拿有一点重哦，可能有时候你会失去平衡，所以你要很稳的，好像就是你的脚就是种下去这个地这样，对。然后现在我们就要继续再练最后一个，男生也是要注重很多的腿，把我们杠铃慢慢的举高了，放在我们肩膀后侧，身体挺直。尽量把我们的腿往后推，然后直到我们的臀部与我们膝盖直线。你看吴尊就很专业，他知道这个时候镜头要展现的是臀部。尽量保持背伸直，眼看前方。啊，没错没错，你很标准很标准。腿稍微往外打开，右腿往前先吧。身体挺直，尽量把大腿后侧推到地面，膝盖与我们脚踝直线，然后眼看前方，然后慢慢的站起来。哇，好累哦！再来下来，二，起，好，蹲下，好，蹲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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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保持，保持，对，四，三，二。一，站起！哇哇哇！有没有觉得左腿在燃烧？我要缓一缓。很多男生他们现在健身，他们都注重他们的上半身。对，其实我之前一开始健身的时候，最注重的就是我的腿，因为那时候我想要练胯了，然后我拿那个 squat， 我一边我都拿到大概120公斤。
然后再加杠子20公斤140。哇，辛苦！你背后扛了三个赵天宇这样蹲。口说无凭，我怎么知道你做不做得那么重？几斤？100吧。好，来，吴尊背他。我好喜欢这个活动啊！哇，深蹲，对，哇，吴尊的肌肉真的很丰满啊！怎么这么轻啊？就你这一个动作，让我完全忘了之前的动作。最后一集了，赵天宇。哎，如果还是我来讲动作的话，我觉得没有什么意思。我来讲，你来做。你要认真讲，边讲边做，这是你明星健身房这一季的闪光点了。我跟你讲，我也很闪光啊。我跟你一起，我跟你一起。好啊。四位30+的学员请上场。初学者我们可以对哪最轻的吧？你怎么回事啊？你才5斤。拿不动啊。对对。四位学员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的天宇教练，我是助教。我们第一个动作呢，大家先直立起来，把手垂直拎着这个杠铃，膝盖微屈。好，现在往下攻下去，对，把杠铃放在膝盖前端的一点位置，提上来，提到腰间。好，现在把手放下来，慢慢垂直放到膝间，起身。这是第一个动作。我觉得天宇越来越进入状况的感觉。好，我们来第二个动作，来，大家把手这样反过来。这个动作呢，主要是锻炼人的肱二头肌的。大家站直，双腿微蹲，感觉自己稳稳的长在地上，把杠铃举到自己胸口，慢慢的放下，一定要控制住。起来的时候呢是吐气，放下的时候吸气。一二，下一个动作把杠铃放在自己的后脖子那儿，向左转，左腿往前伸。现在这个动作呢可能会令人感到不适，但是大家一定要坚持。我们下蹲。好，一，尽量的让自己的膝盖啊跟自己的脚踝平行，但是不要挨地。二，起来。你这脚可以后面一点，来。我在。好的，对不起老师，我以为教练可以偷懒呢。预备，开始。一，二，停住。哎呦，这个教练这还蛮厉害，这一招。一，二，三，四，五，教练撑不住了，快，哥们。不错不错，哎，天宇不错哦。不错，有趣趣哦，不错哦，是不是很有趣？谢谢大家。还有最后一个，需要大家同心协力的要去完成这个比较特别的一个动作。我们这动作呢，就是大家团结去完成。30+的先生呢，就是有3种压力。第一个压力呢，就是身材呢走样的压力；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工作的压力。第三个呢，就是我们家庭的压力跟责任感，我们要坚持，我们一定要做到。来，把脚伸起来。第一个是什么压力？身材的压力。身材走样的压力。5、4、3、2、1，再蹲一点。第二个什么压力？工作的压力。工作的压力。5、4、3、2、1。
第三个是什么压力？家庭的压力。五、四、三、二、一，起来！健身是不分年龄的，只是说怕你不去开始而已。最后我会开始我的健身之路，嗯，和篮球一样变成我的爱好。那我回去一定要单手带着我儿子出去玩。哇！只要你有心有毅力的去健身，去保养自己，其实你三十加的人生还是可以过得像二十加一样。健身之后，我们通常都要去我以前是在我们健身房的那个餐厅去吃点东西。但今天呢，我们因为在重庆嘛，所以我们要感受一顿就是补充能量的大餐。先来问一下我们这个变辣 APP 的体脂管理师，通过这样的课程运动之后，吃什么才能够跟吴尊跟陈亦儒一样变成这样的精致先生？请问一下，通过这样的课程之后，吃什么才能成为像吴尊陈亦儒一样的精致先生呢？今天针对三十加先生的训练已经完成，建议你们晚餐可以吃些香菇、洋葱、虾、核桃等等。只要能够坚持健康营养配餐，就能够让三十加先生尽早地摆脱腰部游泳圈和啤酒肚的困扰。减脂安全优先，安全减脂就靠变拉。听着还蛮有食欲的，那我们就出发了好不好？谢谢各位，谢谢。据说今天的菜式会非常的特别，就在这里。请坐，请坐，请坐。耶！托马斯，先给我们上点喝的呗。这是我今天为大家准备的健康特饮。嗯，它不会给你的身体造成任何负担，它是零卡路里。对，哇，好喝得不得了，清爽。那你在吃饮食方面有没有什么忌口吗？我从来不忌口。假如我今天真的吃多了，可能我就多走路，不然就是多动。要运动就是为了要吃。而且他吃的记录是吃到下巴脱臼。因为我很爱吃自助餐的，然后就有一次是吃得太饱，想要去吐，吐的时候，我的那个牙就卡住了。然后去到医院其实很简单，他就把你这样，真的假的，就放回来了。他的一个关节还是骨头卡住了。嗯，我试试看。Lady， 啊，来，我帮你，我帮你。OK， 好了。好无聊，好弱智啊！你怎么跟汪东城比起来还要幼稚啊？因为你说你不忌口嘛，所以我们第一道菜就直接来上个甜品吧。就第一步让你腻到位。我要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这儿的非常名牌的一个甜品。这甜品底下是核桃跟椰枣打的底，代替了面粉啊、黄油这些东西。那绿色呢，就是牛油果，替代了黄油的部分。哎，还蛮好吃的啊。哇，嗯，好吃。在不忌口的情况之下吃得更健康一点，那当然是一件好事。陈亦儒，你绝对走过忌口这条弯路。二十几的时候会在追求青春无敌这件事情。跟他一样，就是比较瘦弱柔弱的感觉。我去健身房大家身材都好好，
大家都推得好重，我还这边拿那个小哑铃啊，然后觉得自己很逊。可是你那时候就会觉得说，我要有个目标性，我要跟他们一样，然后你要每天看镜子，然后会觉得自己越来越进步，越来越进步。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投资，你做什么事情的投资不一定会回报，你对你的身体投资，你花多少心血去改造它，它一定会回报给你。对，我们接下来第二道菜是非常非常厉害的，就是符合当地特色的一道菜。这道菜实际上对于健身的人来说是非常好的，因为虾跟下面的豆类它的蛋白都很丰富。入味虾子，它这个食材是有一点点参考了这个火锅的概念，所以呢下面再烧，所以让你感受一下那种重庆的味道。Cool， 你们是不是觉得就像这样的菜应该就卡路里其实是蛮高的？我接下来呢要用变辣 APP 来算一下哈，到底有多少的热量呢？打开变辣 APP 计算热量之后呢，发现它只有800大卡。各位朋友，如果你们在减肥路上纠结自己该吃什么，那就需要变辣 APP 让你的减脂事半功倍。记住，感觉胖了用变辣。这是蘑菇汤，然后我对它进行了一下改良，跟传统的蘑菇汤可能有点区别，我用的是葛粉，所以它是植物的，热量一下就低了下来。是蘑菇汤的那个达人，他很喜欢做蘑菇汤。你为什么会学蘑菇汤这个？因为我小朋友很喜欢吃西餐，那我就学了，就做了，然后好喝，那就常常做了。吴尊他认为他应该去做的事情，他就会把它做得很好。就是你讲过一句话，说不会去做自己没有把握的生意。你到底有哪些产业？给我们介绍一下，吴老板。我觉得就健身房吧。然后我自己本身也很喜欢吃，我也有一个开一个汉堡店。那跟健身房很矛盾啊。不会啊。只要你有运动，你真的什么美食你都可以享受。我这边有，刚才有打包一些。健身完就是要吃汉堡长肌肉。不，你们每次包哦，你们要看到肉跟菜，那大家看的就比较好看一点，对。走了。哎，这个面包很好吃哎。哎，忙得过来吗？一个人做那么多事情，所以要找一个好的团队很重要哦。好的伙伴很重要。这种好事下次带我一个啊，来啊，北京的我们一起做啊。我们有一个区是健康区，我们把托马斯挖过来。哎，可以分享给我他的那个食材食谱。创业真的不容易。大家有时候你看了是很好，可是不一定是成功的。很重要的就是自己要不断的进修啊。吴尊是一个对自我管理是非常严格的一个人，这个是一种很难能可贵的品质。所以当时接《名医健身房》这个节目，于我而言的意义是很大的。你可以看到很多很鲜活的一些例子，会是你的榜样。对，你们俩都是三家男人很好的一个诠释。一个是从十几岁开始就是这么纯粹的爱健身，一个是在追求瘦啊，上镜要怎么样啊，这些东西。可是到后来又开始觉得，哦，原来我还可以有一些改变。对，我看到他我真的为他开心。所以我如果现在都还是没健身，我应该会看起来老很多，我觉得我身体状况应该会差很多。健身永远都不会晚，因为我自己本身开了健身房，然后我看了太多会员，他们可能从50岁开始，只要用一年的时间，他们就改变了他们的整个人的状态。所以我觉得健身是不分年龄了。
只是说怕你不去开始而已。这次录第二季的《明星健身房》，我觉得我也走出了很多健身的误区。我以前可能会觉得不吃就是对的，但是这一次我会感受到，其实要用一些合理的一些方法，怎么样来改变自己。其实也希望大家能够在这一季的《明星健身房》当中找到答案。非常的开心，你们两位能够作为我们压轴的嘉宾，再次的感谢你们，谢谢。荣幸，荣幸。来，健身与健身。最后想跟各位观众来说一下，明星健身房呢将开启一半时髦的运动周末活动。本周呢，我们将携手飞纵健身开启报名通道，请搜索一半时髦微信公众号报名参加。感谢所有热爱运动的朋友们，在这个夏天跟我们一起健身一健心。谢谢大家。感觉都不一样。哇哦！哇，这么多汗！太屌！谢谢。啊，这是我们那期的照片，对不对？其实狗狗带给人的影响力很大，只是一般人可能没发现。骑单车，骑单车好像很最近的事情啊。哗啦哗啦哗啦！啊，我去那期。你是为了取悦别人吗？还是说为了让自己开心？如果答案是为了让自己开心，那么你就坚定地去做，去拥抱，去接受这种多元化的美的标准。特体重啊，最喜欢的环节。我也把麦摘了，好吗？这好几斤，我重，秤在哪儿？他打破了我们节目最重的嘉宾的记录。女生胖一点好看啊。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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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来，我记得这个。现在对我来说，要把自己变得更好，把自己弄健康，我才能去打理我的家。Hello Hello。还记得你们？追梦独居，很快的认识到很多的朋友，真的是很棒的一件事情。有他在，是最痛苦的一期。我第一次做这个节目，做到我想。一定要自己有那个决心，你练多少就回馈多少，积累到一定程度自然而然也就会非常好。还有这位是每次都在的，你叫什么名字啊？我叫哈哈。我现在看一下你多重，才81公斤。哦，78了。是我的体脂管理师，他会很科学的指导我的饮食。你上期少了2公斤呢。又瘦了。多少？75.3。你要结婚？73.4。这是变拉 APP 的力量。70.1，你是怎么变瘦的？就是健康饮食加运动。今天正好马玲老师在。可以啊，我称一下，已经68公斤了。
今天再称称看啊。哇，66了。明星健身房开业了。让我们就举起来吧，手打开在我们杠铃的中间，从我们的杠铃慢慢推到我们的膝盖前方，然后拉起来往腹部，然后再往膝盖前方。这是专注在我们的背部的训练。现在我们来专注在我们的弓二头肌，好不好？把手往杠铃杆往下面抓，从我们大腿前方拉到我们的胸前，再慢慢的放下，在我们大腿前方，肩膀往上，身体挺直。觉得刚才我看你们做的时候，你们站得太直了，对。所以假如你拿有一点重哦，可能有时候你会失去平衡。所以你要很稳的，好像就是你的脚就是种下去这个地这样。健身是我生活中的一部分，不同的阶段感受不一样的好的东西，希望可以把这个好的习惯分享给大家。吃完了才想起来，我们刚才忘了问大厨自己吃了多少卡路里了。没关系，我有办法。我这个给你们测算一下，你们看看这道菜的热量是160卡，你们可以放心去吃。哇塞，跟 APP 真的好方便哦。哇，看着你爱上叹气，在镜子面前一成不变的轨迹，望不到终点，不想再重演那些梦魇，心中的呐喊有谁听见？不尽绚烂，不知平凡，重新去定义每个习惯，嘈杂的声音尽管笑看，时间证明这愚蠢判断，不安的心不甘平淡，感谢这一感谢腾讯视频享受健身季，腾讯视频 Loki 云视听极光微博网络综艺微博视频台备态厨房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